天際無涯，海浪如絲，安靜如畫。嘉富海灣最接近西九龍嘅全海景海灘別墅，旺中帶靜，四通八達，城市中嘅海灘生活。嘉富海灣主人睡房配備全落地玻璃設計同寬闊嘅露台，與大自然景緻無縫連接。18分鐘直達中環 IFC 國際金融中心。依山傍海嘅卓越位置，配搭210度視野，將寧靜嘅沙灘與天海融合一體。喂，叫架遊艇嚟碼頭接我啊！6分鐘抵達青龍頭碼頭，享受專屬遊艇接送服務。嘉富海灣更聯同 Nextwave 合作，為業主提供 VIP 專屬優惠，締造獨一無二嘅海上體驗。往返中環僅需3個交通燈位，將更多時間留俾至親。天台嘅無盡天際，延續生活精彩，與摯愛共度美滿時光。鄰近名校匯聚嘅卓越地段，瞬間連接一眾國際與傳統本地名校，為孩子打造精英教育起點。20分鐘到達深圳灣大橋、港珠澳大橋以及香港國際機場，輕鬆連接一眾繁華都市與國際社會。由中環出發，僅需18分鐘即可抵達嘉富海灣。到咗啦，我開門俾你啊！每棟別墅配備私人電梯大堂及升降機，盡顯尊貴。Happy birthday！客廳與飯廳採用全落地玻璃設計，海景一覽無遺，令你心曠神怡，成就非凡生活品味。16分鐘即達西九龍 ICC 圓方 Elements 商業購物中心，盡享國際知名品牌、精緻餐飲，以及西九龍文化區 M+、故宮文化博覽館、戲曲中心等，近在咫尺。8分鐘車程直達荃灣商業區、荃灣 City Walk、OPM Mall、荃灣廣場等超過100萬尺嘅購物商場。12分鐘直達迪士尼樂園，輕鬆展開奇妙之旅。嘉富海灣從工作、教育、運動、出海、休閒、文化藝術到購物，為你打造一站式便利生活。步行6分鐘即可抵達麗都海灘。陽光與海浪相伴，城市中的海灘生活。嘉富海灣。